我唔是小三，我是李建华的女朋友。你若签你，我会给你一笔钱。你想啊，等志明回来，伊就是志明的太太。你一看就知影是一个心机鬼啊！你若是敢欺负三姐哦，我就会让你知影我的厉害啊！天青青，地绿绿，看那一把头尾乱头尾，你头尾头尾。福建好康头炮仔声，每逢星期一至五下午3点30分，2集联播，只在8度空。